有点浅褐色的，尤其早晨醒的时候，一颗一大块就出来。原来也是这样，量少了，量见少了，少了咳嗽也见轻了。就是怎么说呢？首先就不像原来每天咳起来没完没了的，这现在吧，大家就原来咳不出来，咳的胸都疼，脑袋都疼，现在一咳能咳出来，还是一咳一阵儿吗？偶尔就这种情况比原来少多了。它还是有点还是厚哈。我自己觉着都比以前好多的多。原来上头都恨不得就跟那个抹了一层那个白石灰似的，白石膏一样。觉得你就是我的那个保护神。我跟我家姑娘，我说我不爱打针，找着个神医。她说下次我回去我也找你说的这个罗主任去看一看。